双口齐下，百病不生。刚刚我们今天我们课程啊，主要分成3部分。第一部分我们教各位怎么清肝，就是跟各位讲解为什么要清肝。第二部分我们进入了所谓的双口，就是我刚刚跟各位提到的上面的口跟下面的口都要顾啊。今天吃不对东西出大问题，但是底下的口没有清，照样，因为我们过去的错误都沉积在我们下面的那个口，所以你如果不学会如何清肠，我们在课程上面我们也会教各位如何清肠。各位可以去上淘宝去查，我们今天免费发给各位的管子，上淘宝都是要钱的，你可以去查。淘宝上都有在卖，一根200块钱，你来做净化都免费送给你。这个都是做公益的，恩师特别交代的，双口齐下，百病不生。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人体的一个组织图我们来看消化系统好，我们刚刚看到了对不对？肝脏在我们的那个右边肋骨的下方跟肚脐之间，那里面呢有一个胆囊胆囊你有没有看到有一些胆结石在里面跑出来？有学员说，这个怎么会睡觉就这个肝胆结石就跑出来呢？我跟各位讲，今天各位喝的这个清肠配方帮各位把这个肠道从这一节对不对？从胃里从嘴巴进去到胃里，然后到进入12指肠、小肠再到大肠拉出来我们把这一段的管道先帮各位做前置作业，把它净空了，把障碍物清除了。为什么我们要清这一段？各位，今天晚上的时候，今天晚上6点，待会我们6点就要吃晚餐了，对不对？对不对？然后8点再吃一餐夜宵。好烦一直讲食物然后呢？8点的时候会发给各位网子就是要拿来接那些成果用的你不要担心，没有任何的那个粪便在里面，不要担心，都帮各位清掉了。那是接肝胆结石用的相信我，绝对成绩会很好。因为我们上次很多第一次来的，通过我们独门的那个清肝胆的配方之后，也排得不错代表我们的那个效果是很强的。那另外还会发给各位筷子，怕各位不敢用手拿，贴心的准备了筷子进去把大颗的石头夹起来放到所谓的成果杯里面。我们会有一个成果杯给各位，要不然明天怎么做那个成果发表？总不能大家都捧着纸巾来这样怪恶心的是不是？我们也注重卫生的所以我们会在这个教室前面的白张桌子，对不对？白张桌子，然后请各位呢把那个成果杯是一个密封的罐子，各位放心不会流出来的你把盖子拴紧你把你大颗的夹进来就好，那些密密麻麻的请你不要捡了，因为那个就是刚刚我们上课讲到的胆砂。小颗的还没变大颗的，刚刚跟各位讲了，从小颗变大颗需要多久？变成2公分要多久？15年。15年，不用了，不用那么久。机智问答，8年送奖品。好，这有用心听课，老师送奖品。掌声鼓励一下。这个学生用功老师就有奖励不怕花钱没关系。只要学生用力学、努力学我们有奖品都发给各位。15年是15年到20年是癌症的一个潜伏期。是15年到20年癌症潜伏期。那肝胆结石从无变成大颗从无到有变成2公分，科学那个医学仪器可以检查出来，这个需要8年的功夫各位，好久那我们现在呢就是帮各位再清。那清呢，它会有大大小小会跑出来。我刚跟各位讲了，如果你第一次来做这样的一个事情，即使没有成果，请你不要气馁，我刚刚已经放学员的分享给各位了那位蔡董，各位有没有看到刚刚后面的简报？有没有看清楚那个肝脏是什么样子？如果你对那张图没有感觉，我等一下放健康的那个肝脏给各位看如果你不知道健康的肝，有没有看过猪肝？有吃过猪肝吧？吃过这个我们切过，有没有切过猪肝？要切薄薄的，然后才能炒，对不对？不能炒太久，炒太久老掉不好吃，口感不好了，对不对？跟各位讲，健康的不是的，那个没有肝硬化的肝长得就那副德性。但是我跟各位讲，各位
各位吃的那个猪肝也不是健康的肝啊，它表面很光滑，没有错，但你会发现它肥肥的。我们怎么知道它肥肥的？因为吃起来不好吃的，味道不错，肥肥的，那是什么？那是猪的脂肪肝啊，各位。猪肝要好吃，我们要让猪的肝脏里面充满了油。于是呢，饲养的这个农民啊，就会在他的饲料里面加一些有的没的东西，让它酣睡，让它呢在睡梦当中迅速的长胖。各位有看我发的视频吗？315的晚会刚结束，对不对？我发的视频有没有看？看。好伤心哦，大家都没有看。是不是那个？我发了好几个是吗？在哪里发？在我们的报名群里面发的。各位，我发的你们要特别专心看因为我不会发广告，我也不会发一堆乱七八糟的东西。我发出来都是跟我们课程相关很重要的补充资料，我们随时做补充不见得上课才讲。我希望平常就传递给各位这些很好的一个健康概念你各位往前翻就翻翻到我的头像，你就会看到我那个在前天的样子昨天上午10点27分的时候，我是不是有分享一个视频出来？另一种瘦肉精曝光有没有？3D 揭秘其如何让人产生耐药性，就是瘦肉精跟人的耐药性有什么关系？为什么瘦肉精会导致那个人吃药会变得没有用你去看一下嘛，你看一下，看现在我们所吃的这些肉啊，它们都是怎么养出来的？我们了解一下，不是一件坏事了解一下你就知道了。好，那怎么会讲到这里来了？扯太远了我要跟各位讲的是什么？我们刚刚把消化道清空了，对不对？消化道清空了然后呢，你各位呢，从今天晚上10点的时候今天晚上8点，我们刚刚讲到会发网子、筷子、成果杯，还会发给各位清肠的工具这个是我老师的专利虽然它构造很简单但是是到哪边都可以做的，只要有花洒拧开接上去就可以进行清肠了很方便的必做的一个功课回家作业我们说。那还会发给各位什么？还会发给各位这个橄榄油加柠檬汁会教各位怎么喝。为什么要发油给各位？这个油有120ml 嘛，对不对？120ml 的油加上100ml 的柠檬汁摇匀了之后，我们就开玩笑说这个叫柠檬奶昔喝起来像奶昔的感觉不会那么恶心要不然叫你直接喝油，你绝对喝不下去的。为什么我们要喝这个油？我跟各位讲它的机理是什么？喝了这个油进去之后我们知道胆汁什么时候会分泌？胆汁是主要拿来消化脂肪的，对吧？我们刚刚讲到，当你喝大量的油下去的时候，它的胆囊会很自然的，这是消化的机制会很自然的大量的分泌出胆汁大量的分泌出胆汁。那当胆囊有没有看到胆囊到胆囊有一个管子通到12指肠，有没有？12指肠的前端，这段是12指肠，有没有？有没有看到胆囊有一个管子延伸到这里，对不对？在食物经过胃变乳糜状进入12指肠的时候，这边有个12指肠进入12指肠的时候，胆汁就参与了这个消化、吸收、代谢的过程那当胆汁大量冲刷的时候，它会把前端的这一些肝胆结石就是用这样的一个物理的机制去把它冲刷出来它原理就在这里然后呢，当你油喝进去了它开始消化的机制启动的时候，它的这些肝胆结石从这边冲刷出来的时候，在你的睡梦的过程当中，它就开始慢慢的在你的肠子里滚到了隔天早上6点之后就6点到8点之间，就慢慢有人陆续的跑厕所啦。于是2个人住一间的就有点后悔，早知道自己住一间就好了，2个人就抢厕所开玩笑那个时间不见得会凑在一起，没那么厉害除非2个人都是敏感性肠胃一般我的建议就是你就是也是难得来做净化，对不对？1个月也才那么一次，你就自己住一间就好了啦我会比较舒适一点。如果你非常拼跑也没关系他一般上厕所时间不会那么刚好，都是2个人一起，没那么厉害那你们可以结拜了，对不对？那好，在这个冲刷的过程里面你就看你就说老师这10泡滚那么久
各位知道小肠有多长吗？你有没有看到这个图？小肠是不是在这边卷得乱七八糟的，对不对？对。挤在这样一个小空间里面呢，挤在你的下腹部哎。小肠的长度啊，哦，我跟各位讲，大肠的长度大约为150公分，1.5米啦。哦，大肠的长度，哦，那小肠的长度是它的3到4倍，各位自己算数去算一下。哦，是不是好长？6米。哦，好多哎，对不对？好长哎，对不对？姐，你怎么知道？请问一下，你的肝胆废物，你肝胆结石这边滚啊滚，滚啊滚，需不需要时间？哦，你又没办法用水管冲它，哦，它自己在透过蠕动肠道蠕动的一个机制去慢慢滚，把它排出来的哦，所以它需要一点时间的。哦，所以一般呢，隔天早上6点哦到8点之间就会慢慢开始有便秘啦，请你呢要记得放网直接去马桶里面把它接起来，哦。那你不要担心它很脏啊，我跟你讲，都是肝脏的东西，什么脏，那都是你自己的，又不是我的，对不对？好，那不用怕脏啊，都是自己的东西哈。那你如果觉得脏的话，就多来吧，你多来尽快把这些脏东西把它清掉啊，因为你不来清，它都在你的身体里面。那你来把它清呢，清，你就发现你把它接起来之后，我再教各位一个诀窍，接完之后，请你按下冲马桶那个键，冲马桶把里面那些细小的胆汁都把它冲掉，它就会过滤，就像洗菜一样哦，就会剩下大颗的了哦，你就可以用筷子去把那个大颗的夹到你的成果杯里面哦，这就是收集成果的一个过程。注意大颗的绝对不要放掉，因为那是你明天能不能得到奖品的一个关键哦。你把大颗的扔掉了，你的奖品就飞走了啊，就没有奖品了哦，那你只能下次再说了啊。趣味一点啊，没有讲看大小是吧？我们是依照大小来排名的哦。然后呢，我们深圳有一个学员啊，我不公布名字哦，免得我们深圳有一个学员哦，他每次来做第1名，他已经第1名到哦，从本来很相信，开始有点半信半疑，老师为什么我每次都第1名？然后我说我不知道，你只要问你自己。我怎么知道为什么你每次排都那么大？你可见他有多少？吓死人了！他每次排出来至少都是拇指甲这种大小，你知道吗？至少都是这么大哦。然后每次装起来那是很吓人的，他还不敢全部装完，因为全部装完瓶子还装不下。哦，那个成果杯还装不下。啊，他每次来都是第1名。哦，还有一次他都介绍朋友来，希望朋友健康很好。结果呢，他朋友也在上次的活动里面就在群里面发，老师你看他多毒啊！每次都第1名，每次都排那么多出来，但是这是好事情啊，这是好事情，他已经来做6次了，每次都那么大哈，我们来看到多会堆啊，好，所以透过这张图，我们就把这一次来做进化的一个原理机制啊，把它讲清楚。那各位等一下6点喝的呢，就是苹果汁我们现榨的苹果汁，但是里面还加了一点别的东西市面上买得到的叫苦盐叫泻盐苦盐这个应该有些人有听过这个是一种食品那它的作用在什么地方呢它的作用在帮你的胆管去把它软化软化了之后再经由晚上10点大量喝油的一个冲刷作用，于是就可以把这个肝胆里面的结石去把它冲出来，像水管一样把它冲出来就是这样子。所以如果你第一次来成果就很好恭喜你，这个叫迫不及待啊，因为你的胆结石已经多到哪里了？多到这里来了它已经这个管道里面都密布着胆结石了，所以你第一次做就可以排很多出来就是这样的一个原因好，那谈完了清肝，紧接着赶紧来跟各位谈这个上面这个口，什么叫双口齐下这是各位最常一个口进一个口出。这个是各位最常接触到的课题到底怎么吃才健康？怎么吃？我们来讨论一下这本书各位要买我刚送出去这一本如果你没有拿到礼物请各位要买这本书你们多少钱啊？原价才49块，特价都不到一半这是趁特价买。救命饮食这简体版的，这内地有出救命饮食抱歉我等一下还你哪里有的买？哪里我都上京东买的各位嫌麻烦上京东去买叫年轻人上京东去帮你买，就不用跑出去
要不然书局太难找了。我在广州那么多年，我从来没看过书店，都是上网络买比较多哈。然后呢，各位看啊，世界营养学界爱因斯坦坎贝尔教授公开救命秘诀耶。各位，你只要是学营养的学营养的都一定会认识这一位营养学界的爱因斯坦。爱因斯坦是什么人物啊？爱因斯坦在科学界是天才。他是在科学界里面发明了相对论，他是有在科学界里面一个元老级人物，而且是天才级人物重量级人物。他被誉为营养学界的爱因斯坦，所以所有的营养师都得跟他学习啊。他伟大的地方在哪里？除了他是一位天才之外，他在中国，就是咱们中国地区，他超爱我们中国的。他在我们中国待了多久，你知道吗？待了几十年啊！他待几十年做什么？震撼全球72亿人口的饮食与疾病关系大发现，一本真正能挽救您生命的书。以下是你所不知道的真相注意听注意听第一个，罹患肝癌的孩子罹患肝癌的孩子你说现在小孩那个癌症各位知不知道这件事情？癌症是什么？是那个儿童的第2大死亡原因各位知道吗？有没有看过这个数据癌症是儿童不是老年人儿童的第2大死亡原因罹患肝癌的孩子大都来自吃的最好的家庭第二，摄取最多的牛奶和乳制品的国家的人口骨折率最高。不是喝牛奶补充钙质吗？发生什么事情？怎么会喝越多牛奶骨折率最高，骨头越烂？第3点，造成第1型糖尿病的祸首可能是牛奶蛋白质第4点，以肉食为主的美国男性死于心脏病的概率是以素食为主的中国男性的17倍以肉食为主的人他罹患心脏病的几率是素食者的17倍。但是我告诉各位，我不是在告诉你吃素是健康的，你可以吃素，饮食是每个人的选择。而且我也告诉你，吃素绝对不会缺乏营养，我可以挑战，吃素绝对不会缺营养。等一下我们一部影片大家都会看吃素绝对不会没有营养，但是重点是你要会吃，你要吃对，要老师教不要自己随便乱吃。好多人呢不会吃素，结果怎么样？吃一吃，有些佛教徒一天到晚去跟人家讲说阿弥陀佛，我跟你讲吃素多好多好多好，有没有人这样跟你讲过？有没有？不要吃肉吃肉杀生对不对？然后呢，我不是说这样讲不好，那你看看他，你看看要你吃素的那一位朋友，他的脸色怎么样？我跟各位讲，好多我认识的吃素的人，他的身体都不好，而且他吃纯素然后脸色非常苍白，面无血色，就是我们那个西医讲的营养缺乏真的是营养缺乏了，怎么会这样子？他没有掌握素食的原则，因为他吃的食物种类不够多。如果我们要吃素，我们要摄取足够的营养，我们吃的植物性的食物的种类就要够多。植物性的食物好丰富不是只有青菜而已，对不对？还有什么？根茎类，对不对？根茎类。花菜。那个十字花科植物，对不对？花菜讲得真好。抗癌第1名的食物，十字花科植物，花椰菜、绿花椰、白花椰，对不对？芽菜类，还有什么？豆类，对不对？素食可以吃的好多但是我们好多吃素的人，他吃的是什么？素鱼、素鸡，有没有听过？素鸭有没有听过？请问一下，素丸子有没有听过？请问一下这些怎么做的？很不幸的，他们也是肉素，好多都是假的。所谓的素鸡、素鸭，好多都有加那个豆粉在里面的。你有吃过你就知道。那这个吃起来怎么有点像肉的味道？告诉各位，真的是有肉在里面。所以素食者很多都被骗了。所以我在吃素期间我在学校吃素期间，我从来不碰那些人造加工的东西，我都是吃看得到的、长得圆形的食物就是去菜市场逛的时候，那些就是我要吃的而不是那些什么化学加工的东西，那些都不是我们要吃的。
所以吃素你要吃对，如果你吃错了，种类不够多，然后又吃了一大堆人造加工，你说这样身体会好？我也不相信啊，这也是坏榜样。哦，所以不是不能吃素，要会吃。哦，那我们当然也会教各位怎么吃。再来，医生、营养师、养生人士、防癌团体必读。哦，最简单、最直接的日常饮食原则，最前面、最专业科学研究报告，最惊人、最颠覆的全新营养概念。哦，您的健康只和3件事情有关：早餐、午餐、晚餐。昂贵的手术和药物都不是拯救您的最好选择，您的饮食才决定了您的健康。救命饮食为为这个中国疾病疾控中心，还有中国医学科学院、美国康奈尔大学、英国牛津大学4家机构长达20年的密切合作研究的巅峰之作。那这一位坎贝尔教授呢，他在中国进行了30年的营养研究那研究的对象呢超过30万人各位，所以他这么长一个时间，然后这么多人的一个研究，才出了这个营养学界的一个巨作所以各位一定要去看，一定要去看。那我先谢谢。那我先带各位来看一下这本书的一些重点，好不好？教各位怎么吃非常非常的重要。中国营养研究及刚刚讲到这些世界顶尖医学大学的这20年的结晶生化研究史上范围涵盖最广泛的一次针对中国的营养研究。所以你看它的英文名叫什么？懂英文的 The China Study， 中国研究报告它可不是在讲美国主事者是美国人，但他讲的可不是别国的事，就是咱们中国中国营养研究报告。我们是中国人，我们怎么能不看？看一下人家发现了什么吗？好，我把没关系，我们直接看下一页就好了好，您绝对可以掌握自己的健康，答案就在您的筷子夹起了什么。我再强调一次，我不是叫各位吃素，而是比例问题。你只要不要吃超过那个比例，你的健康就会加1分。你每一餐注重一次这样的事情，你就加1分。你一天3餐都注重这个事情，你一天就加了3分。但是你不知道这件事情，你吃超过了，不好意思，你就是扣分人家一天加3分，你一天扣3分。健康的人跟不健康的人一天之内就差了6分各位。这是很大的差距好，这是简体版的就我刚好送出去的这本书刚好今天有带，我就送了好，那接下来我们请这个美国前总统克林顿这个坎贝尔教授他在做这个实验的时候他有特别去跟这个克林顿互动因为克林顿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素食者，他都吃素的，他吃全素的。我们看一下他怎么减重，怎么恢复健康，因为他也是身体出了大问题。当他身体出了大问题之后，他知道去找答案，开始去调整，针对饮食、生活形态去做调整。然后呢，去看要怎么吃怎么生活形态改变才能够恢复健康。我们来看一下他的亲身分享。字看得到吗，各位？字应该看得到吗？豆子、豆类、蔬菜、水果为主食。我们刚讲的非乳制品的蛋白质补给品，不是源自于乳制品的植物性的蛋白。仅仅是断掉动物性的蛋白质就减重了，回到高中时期的体重。其实不是为了减重这样做的，附带发生的，各位。他有开心手术血管支架，心脏绕道手术。我说他改变饮食是因为动了心脏绕道手术which means that the cholesterol was still calling to build up in my vein as part of my bypass. And thank God I could take the stents. 于是他改变饮食，不用再做手术了。So I did all this research and I saw that 82% of the people 例行植物性饮食，1986年开始不吃乳制品，任何肉类。I eat very little fish. 偶尔会吃一点点鱼肉，这我说的白肉。 82% of the people who've done that
and we're gonna heal. 哦，这样做82%的人，他们的身体都自我康复了，血管变干净了，心脏附近的钙化都分解了。This movement has been led by a doctor named Caldwell Esselstyn at the Cleveland Clinic, Dean Ornish in Genoa, California. The doctors Campbell, 好，这写救命饮食的坎贝尔父子， and a handful of others. 他讲的就是这个中国营养研究，超过25年的证据了。 Since I need to lose more weight for Chelsea's wedding, I'll become part of this experiment. I'll see if I can be one of those that can have a self-clearing mechanism. We'll see. I hope you're healthy for many years and get to see grandchildren for many years. Me too. That's really the big deal. You know, Hillary and I, we're happy. We love our son-in-law. We admire him, and we'd like to be around. If there's grandkids, we want to be there to do our part. Mr. President, good luck. Thank you. Thanks for what you do. 哦，有没有看到美国前总统的一个他自己改变饮食的一个心得分享？所以各位，只要透过简单的饮食调整它带来的利益就非常非常大了。那我们刚刚呢在讲清肝的时候，我们也有讲到为什么这个肝胆结石会产生就是因为我们吃了一堆乱七八糟的东西，然后肝脏负责过滤，对不对？然后就堆在我们的肝脏里面，所以改变饮食也会有助于减少肝胆结石的形成，不能说完全没有，但是它会大量的减少，因为你不会再吃一大堆有毒的东西了。我们刚刚说，再好的东西，蛋白质我们都知道很好很重要，但你吃多了，不好意思，它就变毒了就变毒了那个清肝的精油我跟各位讲清肝的精油，各位要擦就可以擦了，随时都可以擦。你不要擦，你晚上回去睡觉的时候再擦也可以的，就擦。每2个小时擦一次，擦到睡前再擦一次，然后明天起来喝苹果汁的时候继续擦。其实最好的呢，就是我们在喝苹果汁的时候就擦，就是刚才说这个。对。那这个因为是新鲜的苹果去压榨的汁配上补盐，所以呢你会发现它没有什么苹果味因为它没有香料的成分在里面所以苹果味反而是少的。我们不会给各位喝那个外面有添加物的果汁。就尽量输出那个天然好，继续上课我们还有那个双口齐下要讲完。双口齐下讲完之后各位对于一个基本的清肝清肠保健养生的一个概念就有了那我们看时间来决定如果今天讲完这些就没有时间了，那我们其他内容就挪到下次来讲反正呢都是要给各位的好，我们来看一下这本书的目录的部分癌症不要来，第3章，日常15%到16%的每日动物蛋白摄取量就可能启动癌症。各位看到这个数据可能觉得很抽象什么叫做每日15%到16%的那个动物蛋白摄取量？看都看不懂等一下我们后面给各位一个很形象的图刚刚各位学员也有问到你就知道了。但是你记住这个数据日常15%到16%的每日动物蛋白摄取量就可能启动癌症，这你记起来，先记起来。好，来，可以拍到，拍。注意日常15%到16%的每日动物蛋白摄取量就可能启动癌症各位，癌症就从嘴巴开始好，这个给各位看就应该就很清楚了什么叫蛋白质含量？每日饮食中蛋白质占10%的时候，大概指的是50到60公克的蛋白质这样讲很清楚了吧？大概是公克公克像水的话，1 mol 就是1克，对不对？水的密度是1，所以水1 mol 就是1克。那像这一罐390 mol 就是390克所以50到60公克的蛋白质大概只有下面这样子一点点而已就大概这样子50-60 ml 的水，对不对？就这样的一个量而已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平常我们吃的这些主食这个主菜都有多重来我们去吃牛排的时候，我们上牛排馆吃过牛排西餐一块牛排就有72公克的蛋白质了，超标了一块鸡排就有30公克了这还只是一餐而已，我们一餐就把一天当中一半的蛋白质都摄取光了，好厉害
大鸡腿也有30公克，我们吃鸡腿饭，也有30公克的蛋白质诶，哦，就吃一餐就把一天的都涉及到，更何况我们吃3餐诶，3餐都吃那么多肉哦，100公克的鲔鱼就有28公克的这个蛋白质诶，哦，所以跟各位讲这些数据，让各位比较好去联想哦。那这个是日常饮食当中蛋白质占10%的一个理想状态。我刚刚是不是跟各位讲，你的全齿占你的牙齿多少？是不是10%上下，对不对？没有上啊，哦，10%左右啦，哦，甚至低于10%啊，你的全齿啊，拿来吃肉的牙齿啊，哦，所以我们刚刚讲的最理想的饮食是什么？肉量占我们日常饮食当中10%，哦，这个就是最理想的一个状态，哦，少吃肉，多吃菜，哦，肉就当点缀就好了。而不是像现在我们那个物质条件很好，都是把肉当主食，这是错误的。哦，这个是只是把我们的那个癌症时钟啊多快而已哦。好，所以你想要不得癌症，第一件你要做的事情就是，请把蛋白质量降下来。哦，以植物性的蛋白去取代吃。那刚刚克林顿总统是不是有分享到？哦，他每天这样子吃，他吃植物性的东西，他顶多再吃一点鱼肉，他的蛋白质够吗？我告诉各位，哦，等一下我们会看一部影片哈，就是那个新世纪饮食啊，美国有一位也是很伟大的人，叫约翰罗宾斯啊，这个全世界最大的冰淇淋，哦，你们搞不好都吃过，只是不知道是他家做的哈，全世界最大的冰淇淋生产商的继承人，哦，他出了一本书，啊，全世界最大的冰淇淋产业王国的继承人，他叫大家不要去喝牛奶。你不觉得这件事情很奇怪吗？那是冰淇淋也是牛奶做的，是冰淇淋不要吃，对，冰淇淋不要吃，他叫你不要喝牛奶，不要吃肉，不要吃蛋，哦，他出来讲这件事情，为什么？哦，那个原因呢，就跟我们刚刚坎贝尔教授所讲的是一样的道理，哦，那好，这个影片我们今天一定会让各位看，第一堂课一定必看的，哦，因为这个是最基本的，一定要有的观念哦，最重要的真相的资讯都在里面，好，我们赶快加速。你会看到目录啊，就看目录而已呢。哦，你可以翻翻看目录哈，那目录都跟我这长得一样，只是这个繁体版的。8周的素食疗法哦，健康素哈，健康素不是吃一大堆人造加工的。这样21年的糖尿病患不用再接受药物治疗了。我已经饿得没力气。各位，21年的糖尿病患啊，透过饮食调整不药而愈啊。哦，这不是梦哦。最理想的动物性，注意哦。最理想的动物性食品摄取量，看一下怎么吃才健康。第12章刚好学问了，怎么吃才健康？有没有？念一下这个字，这什么字？0。我告诉各位，事实的真相就是这样，不想打击你们。哦，刚跟你们讲10%，其实是安慰你们的。最理想的动物性食品摄取量居然是0呢。哦，这是他们做了快30年的研究之后。发现了这件事情，哦，那我们刚刚还妥协哦，跟各位妥协哦，不可能吃素，对不对？也不叫大家吃素，对不对？那我们就吃10%就好了，这还是妥协下的产物啊，各位。一个鸡蛋有标准是0啊，一个鸡蛋是不是？一个鸡蛋还分哦，还分你有没有含蛋黄哦，对不对？这肯定包括蛋黄。对啊，肯定包括蛋黄哦。它的量就差不多是10%了，就我们刚刚那个50-60%蛋的那个蛋白质很丰富的哦，然后它也有丰富的胆固醇啊，哦，全蛋有丰富的胆固醇，哦，很营养，对不对？太营养了。以植物性食品去防癌，一点都不受食品界与医药界的欢迎，看到没有？食品界、医药界都不希望你用植物性的食品去防，他不希望你透过饮食的方式去改变癌症。去让你身体变健康他不希望为什么？因为如果你都知道哦，肉少吃一点就不会得癌症了，那请问他要赚什么？哦，他还赚钱吗？哦，医药业还赚钱吗？那你又不会生病，来清肝胆清一清，然后呢，饮食调整一下，生活形态调整一下，就不会得癌症了。那请问一下，医生要赚什么？哦，医院要赚什么？不是医生医院要赚什么，是那些制药业要赚什么？各位可以看一下，我之前好像有分享过一个腾讯视频，你们回顾一下。近期以来，是不是有一个课题很受人关注？
4个字吊瓶森林，有没有听过？啊，没有听过。吊瓶森林没有听过吗？什么叫吊瓶森林？哦，和远对面的医院我没去过啦哦，有空去参观一下，看他们吊瓶森林。吊瓶森林是一个形容词，在讲就是打掉这里面打吊水的一整区都是打吊水坐着打的嘛，就像我们现在这样哦，一整区的坐着打，然后一个座位上就一个吊瓶嘛，那种。文听听。哦，这是吊瓶森林嘛。然后现在呢，中国地区是不是有好多城市开始禁吊瓶了？有没有听说？然后为什么开始禁吊瓶？然后为什么吊瓶会泛滥？都是跟医药业有很大的关系，卖掉的。哦，他希望你能多用这个吊瓶，因为很多人感冒了没时间治嘛，哦，他没时间，那个他想省时间，哦，我去打个吊水半个小时，哎，打完好像感冒就好了，本来流鼻涕也不流了，本来发烧也退了，哦，本来咳嗽也好像也比较好了，哦，打半小时的吊瓶我就好了。各位是好了吗？你好了吗？各位你有去打过吊瓶的？你没去打过吊瓶的举手，没去的。没去过的，我们不要问有去过的，问没去过的。吊瓶什么啊？居然都去过。吊针。对，包含我在内，我小时候也去过。哦，怎么可能没打过？对不对？那各位，吊瓶的问题在哪里？我打过。吊瓶其实本身并不是问题，问题还是回到我们刚刚讲的2个字：泛滥、过量的。哦。各位知道吗？今天在台湾，哦，如果你要去打吊瓶，那个是医生诊断出你这个感冒非常严重了，哦，在台湾听到要打吊瓶都是好严重的事情哦。然后居然感冒到要，所以台湾没有所谓的坐着打吊瓶的地方，都是床，都是病床啊。所以你要躺在病床上，在台湾叫吊点滴啊，哦，那是好严重的状况。但是这边居然这么多坐着就可以打吊瓶的，我来这边，我第一次进医院的时候。去看探望朋友的时候，我也吓一跳。哇，原来吊瓶森林真的存在。哦，我们还以为打吊瓶是好的，其实都太多了，然后都图方便。我跟各位讲，我再跟各位讲一个事实哈，一个惨不忍睹的真相。请问感冒吃药会好吗？我就这样问各位。不会。我们在思考这个问题，请问感冒吃药会好吗？请问一下，感冒是什么引起的？有人就想哦，病毒，是不是？我们就想，去看医生的时候，应该这个滤过性病毒有没有听过？应该有点印象哈。这个流感，流感是病毒引起的感冒，有没有听过？请问药杀不杀得死病毒？我告诉各位，科学发展到现在，世界上没有一种药是可以杀死病毒。但是为什么你去打吊水的时候，你会立刻感觉到好像你感冒就好了？原因很简单，因为西药里面都有一种成分叫抗组织胺，它可以立刻把你身上的这些不适的症状全部都把它压下去。就像水龙头一样把它关掉。但是水龙头关掉了，请问一下，水塔里面还有水？因为我们流鼻水哈，我们流鼻水，打个吊瓶，然后吃个那个感冒药，用个抗组织胺来治疗，然后呢，鼻水就不流了。我们以为鼻水好了，其实我们身体的这些黏液没有排出来，都跑到哪里去了？各位，身体组织当中有一个系统叫淋巴系统，有没有听过？淋巴系统是专门帮助身体处理那些有带细胞死掉的细胞，还有一些代谢物质，去帮忙处理这些东西的。当你的感冒的时候，你有很多黏液，你的黏液没有排出来，你去打药，你去吃药，把它压下来了，因为要上班没办法，你把它压下来了，这些没有排出来的黏液，请问一下会不会蒸发掉？有没有看过痰长什么样子？都有吧？有没有人没有痰的？应该不会有吧？痰湿很浓。我的痰过，痰湿好浓好浓啊，要咳都咳不太出来，对不对？我们都知道痰很浓很浓。请问这些没有排出来的痰会蒸发掉吗？现在我就有。那在你身体会蒸发掉吗？现在不会的。当你吃了这些感冒药之后，这些黏液就跑往你的淋巴系统钻。那请问一下，这些痰，
它干掉之后变什么？你如果流鼻涕哈，流那个浓鼻啊，你一直没有擦它，没有把它洗出来，其实它干掉之后变什么？是不是变鼻屎，对不对？把它挖出来，鼻涕干掉变鼻屎，对不对？那你有想过它在你淋巴系统里面干掉，变那个鼻屎会怎样？在你身体里面干掉了。我告诉各位，好多癌症就这样来的，不是危言耸听啊。它在淋巴系统里面干掉之后就癌化了，那个就是我们所谓的癌细胞了，知道吗？那就不是挖鼻屎挖一挖就没有那么简单哦。所以这一层道理各位要了解。第一个我要告诉各位是，全世界没有一个药是可以根治感冒的，绝对没有，绝对没有。学医的都知道，学医的都知道，说吃药感冒会好的都是骗人的，不要去相信。没有一个感冒是可以用药治好的，所以不要相信。好，那感冒怎么样才能好？问得太好了。我告诉各位，在台湾台湾有一个所谓的健康保险，全民健康保险制度，各位应该有听说过了就是每个月我们就跟你们的社医保是一样的，每个月缴几百块，对不对？然后呢，当你有病的时候，是拿那个医保卡就可以缴钱了，因为你的钱都在医保卡里面嘛，对不对？台湾的健保制度也是一样的。那我们去看医生也是一样，拿健保卡去啊。但是你知道吗？如果我是因为感冒去，现在台湾的医生会叫我们回家。医生会跟我们讲什么呢？他说，你这个就是一般的感冒了，麻烦你回去就是多喝水、多休息就好了。我告诉各位，一开始台湾有这种良医出现的时候，很多病患是非常不能理解。我每个月缴台币好几百块的健保费我好不容易来看一次医生，你跟我讲说叫我回家休息就好了，你是不是要我的钱啊？其实不是的，各位，感冒就是多喝水、多休息就好了，这是真相。咳嗽。我再分享一个例子我儿子啊，刚在那边叫的就是我儿子坐在最后面我妈妈抱着他3个月的时候也是感冒了咳得死去活来的那时候我们家人都好紧张要不要赶快送医院？就等一下咳一咳变肺炎怎么办？好多人都会这么觉得，对不对？但是我再告诉各位另外一件事情，咳嗽不会变肺炎的。真正会变肺炎的不是咳嗽，而是你的痰没有排出来，它累积在你的肺部。有没有听过肺积水？有这样讲，忽然就明白了因为那个好多年长的人，那个呼吸的时候，那个呼吸都有声音，对不对？然后送到医院去抽水，有没有？抽肺积水，把那个，请问肺是真的积水吗？肺不是，怎么会积水？开玩笑，你又没有从气管灌水进去，肺里面怎么会有水？我告诉你，那就是痰啊，这样理解了没有？那些就是你该排出来没有排出来黏液。那像我儿子，他3个月的时候他就感冒，咳，因为他还小，他不会吐痰。会不会变肺呀？我刚讲了，会变肺炎的是肺堆积的痰，肺里的痰没有排出来，就是会形成发炎现象，到最后就会衍生出肺炎啦。为什么肺积水要抽把痰抽出来？你再不抽，它变肺炎了，医生就会这样跟你讲。这就是事情真相啊。那因为我儿子还小他3个月的小孩，他不知道怎么吐痰，那我就帮他拍，帮他轻拍背，把他倒着轻拍背，他是咳得死去活来的。然后呢，咳一咳，我们也没让他吃药，就有一天我们也没拍他，他忽然就咳了一大口痰出来，终于把那个痰吐出来了。吐出来之后，他感冒那个咳嗽就好一半了。所以我要告诉各位的是什么事情我要今天第一堂课我们通常都跟学员上概论。我要告诉各位的事情就是，治愈的钥匙、治愈力的钥匙、自我康复的钥匙，其实就掌握在你的手上，只是你忘了。钥匙就在你手上，结果你还到处找钥匙。我的任务就是告诉你，钥匙不就在你手上吗？对，好笑，对不对？我的任务就是这样而已，很简单。提醒各位，治愈力就在你的手上。各位啊，针对感冒这件事情，
有必要严肃的来探讨。因为我常常跟学员讲，我们说我们人一辈子不会生几次大病的，不会，因为承受不了。但是小病会不断的发生，对不对？小毛病，特别是感冒，好像每年都会感冒个1、2次，好像也是很正常的事情。但是我告诉各位，我个人从我接触我恩师到现在我都没有碰过任何的药，都没有。我感冒我也不吃药，我会发烧我也会感冒，我也是人我会感冒呢，我感冒怎么处理？就是多喝水，多休息，还是刚刚那句话，没有什么比各位特别的地方因为我跟各位都一样，都是人嘛，对不对？多喝水，多休息，切记不要再去吃任何的药物了，没有用。但是你要不要去看医生？请问感冒要不要看医生？不用。要。我跟各位讲，感冒要看医生哦。请问最近什么在流行？禽流感，对不对？禽流感。H 多少 N 多少，那个都记不起来了，对不对？因为它已经突变好几代了。你要去看医生。看医生的目的在于让医生确诊，确认你这个是不是普通感冒。好，如果你是普通感冒，就跟医生说谢谢，我走了。我回家多喝水，多休息就好了。医生会给你个大拇指，这个正确的。但是如果医生想赚你的钱，他就告诉你，哎呦，你这个是普通感冒没错，但是有点严重我建议你打个吊水再走吧，比较安全一些。告诉你那一瓶水有好多水在里面的，这个水当然就是另外的水。我打过。这就是医疗的黑幕，对不对？我打过。我打过。所以好多的真相都要透过我们这样子公益的演讲才能够传出去。但是传出去是没有用的，因为人都是健忘的。你听演讲，你觉得好像很感动。我回去要改变，通常都改变不了，因为人都有一种惯性。那种惯性是很难改变的，惯性就是你的生活模式。那这个生活模式要怎么才能改变？不断的上课学习，不断的上课学习，你就会改变。多了解，多吸收，然后想办法在生活当中实践。我告诉各位，今天各位来上这堂课，最重要的除了知道清肝胆之外，还有清肠之外，另外最重要的就是这次给各位的回家功课，就是感冒这件事情。感冒要看医生要检查。但是请你不要吃药。那如果你因为工作因素你不得已，你没办法请假，你也没时间休息，吃吧。我还是告诉你，那你只能吃嘛。但是我告诉你，吃药只能缓解症状。一旦你有时间休息的时候，请你就把药停了，好好的喝水休息。有痰有鼻涕，一定要排出来，知道吗？很多人觉得吐痰是一件不文明的事情。我不是告诉各位要乱吐痰。吐痰也要文明对不对？擤鼻涕也要文明对不对？擤完的卫生纸不要乱丢嘛，擤完的纸巾不要乱丢嘛。但是你该排的黏液你要排出来，因为这些黏液没有排出来，到时候就是往淋巴系统钻到时候就变淋巴癌现在淋巴癌越来越多，你听过？都不是莫名其妙来的。所以我今天就把这些道理给你讲清楚。先从正确的对待感冒开始。请你不要再吃任何的药，就多喝水多休息就好了。然后会不会有学员在问老师，请问怎么休息？我跟各位讲，我不怕你笑，还真的有人这么问过我。老师，你叫我多喝水多喝水我知道，可是要怎么多休息？我说同学，你辛苦了，因为你已经太累了一段时间，不知道什么叫休息。你会问这个问题，代表你已经好久没有好好的休息。我说你辛苦了。休息很简单，就是睡觉。怎么睡？睡觉怎么睡？会不会再有学员问我睡觉要怎么睡？我跟你讲，这个问题也有人问过我们。老师，睡觉怎么睡？我一开始被问到，我也很想笑，可是我为了不要让那个学员受伤，我也忍住不笑。我跟他说，睡觉很简单，就是什么事情都不要做，专心的睡觉，灯全部关掉。请你不要听任何的什么音乐、什么助眠的都不要，
然后把手机扔了，这最重要的事情。请你不要在睡前一直滑手机，一直玩手机玩到睡着，这就叫做睡觉。这好简单的事情可是现在已经好多人做不到了。好多人现在的休息都是病态的休息已经不知道怎么休息了。睡觉，你看现在年轻人对不对？你不要说我这年龄的，再往下也是一样怎么叫睡觉？滑手机滑到眼睛真的不行了，滑到睡着了，才睡得了。他是这样休息的因为我们很简单的休息的事情都变得那么复杂所以告诉各位，要健康一点都不难的但是要调整要调整好，所以这次的回家功课很重要先从正确的对待感冒开始一定要有这种概念，你不要再让药物去压制你的症状了。感冒就是身体最重要的排毒过程记得老师这句话，你只要感冒就是身体在排毒。像我自己，我常常发生什么感冒？各位猜？我常常都是太累了太累了别说我要办课程的时候那这2天我就会比较累一点，要讲很多话，因为不能停因为很多东西要讲，我就很累。我有时候呢办完课程，隔周我就发烧了，可是我不会有任何的症状，我就发烧而已。你怎么知道你发烧了？你会怕冷，对不对？怕冷了，然后你就会摸额头，体温升高了，你就知道你发烧了。老师发烧，老师都怎么处理？赶紧睡觉去，喝一大杯热水之后就去睡觉，一觉起来烧就退了，就那么简单。各位试试看，超级简单的那当你有症状出现了，你发现你睡觉起来烧虽然退了，但你症状出现了，不断的咳嗽、流鼻涕，请你也不要紧张只要你看过医生，确认是普通感冒，你就不要紧张，听老师的，多喝水，多休息。有鼻涕、有痰，尽可能的把它吐出来。为什么要多喝水？因为你多喝水，你的黏液会被稀释，就不会有所谓的咳不出来的痰好多人那个痰好浓，对不对？浓到咳不出来。然后你就想说我要去吃那个止咳化痰叉。老师刚刚跟你讲了，请问痰化得掉没有？不好意思，痰是化不掉的，只会往你身体其他组织钻而已痰是化不掉的，切记，没有任何的东西可以化掉你的痰，只能吐出来而已。所以古代人他随身都会携带一个痰罐，因为乱吐痰是不文明的行为平常也会有痰不是说感冒而已对不对？像有些常常抽烟的人常抽烟的人就常常会有痰请不要吞回去吐出来吧文明的吐找洗手间或垃圾桶不要吐出来抽烟的人痰会更多嘛但是很多老烟枪呢，他就连痰都没有了，因为肺已经都积满了尼古丁了，都是黑色的了，所以他的肺的排毒机制已经不见了，所以老烟枪他甚至也不感冒。你会发现怎么烟抽得多的，1天1、2包的，好像都反而比较健康，还嘲笑那个一天到晚感冒的人。我告诉你，中国人有句话叫做小病不断，大病怎样？大病不生因为平常生小病的过程就是身体在排毒的机制那讲到这个，我们再带大家来看一下国人的平均寿命，请问是男人长寿还是女人长寿？男人不好意思回答，女人都帮忙回答。有些人说，女人长寿，为什么女人会长寿？不抽烟不喝酒，可是不好意思现在女性肺癌也是居高不下有些女的会喝酒，有些女的会抽烟。我告诉各位肺癌的死亡率第一，不能怪抽烟怪什么？怪雾霾只要生活在中国地区，除非你住那个比较偏南的会比较没有影响，但不代表就没有影响常常都是超标，你没看指数你不知道。然后我们出去都没戴口罩，对不对？吸，有一天会不会变肺癌？我们有一堂课会介绍到 PM2.5会告诉大家什么叫雾霾那不是雾同学们，那个吸进去都是排不出来的，知道吗？那排不出来会怎样？就变癌细胞都变癌细胞，所以为什么肺癌高发率然后死亡率也低因为肺癌根本就救不了。等到发现的时候，请问你能换肺吗？你能把肺割除吗？医学上做不到的然后中国的空气又这么差那抽烟的又这么多，
抽烟那么多，那不用讲了啊，那一定的哦。然后呢，女人为什么也会高发肺癌？炒菜有没有油烟啊？油烟是不是空气污染啊？为什么那个环境单位都要把那个餐饮业列为管制啊？因为他们会排放污染物，就是那些油烟，油烟吸久了也会得肺癌的呢。哦，所以各位，我们有好多事情要做的啊，好多事情要做的。那回到我们刚刚的问题，为什么女人比较长寿？我跟各位讲，这都有原因的啦。以往我课程今天特例有好奇怪哦。以往我的课程当中清一色都是女学员，都没有男生因为男生跟女生个性不一样哦。在个性上，男生都比较刚强独立一点他不喜欢学习这种东西，因为他觉得，我还要学什么健康吗？因为男生都比较坚强一点那女性呢？因为妈妈是怎么样？家里健康的守门人孩子生病就找妈妈，对不对？然后呢，老公生病找太太，太太生病找谁？我们开玩笑说，太太生病就等死，开玩笑的没人可以找，没人理你你只能自己想办法好，对不对？女人真苦命但是即使是这样子，女人还是比较长寿因为女性跟男性在性格上就不一样刚刚讲性格上面不一样他对这种健康知识会比较有兴趣然后呢，再来一点是什么？女人每个月会来一次月经跟各位讲，每个月来一次这姨妈，你不要小看她，这姨妈都帮你排毒的姨妈都帮你排毒的。男人没有姨妈怎么办？男人没有姨妈，又天天抽烟喝酒，所以当然就短寿喽因为排毒管道没有女人这么多，对不对？然后在那个个性上又比较坚强还有比较那个我们现在讲闷男人很多都比较闷，因为就是刚强的那种外表，对不对？要维持刚强的形象这个都是科学家做研究，不是我乱讲的所以这是科学家的研究这个人均寿命的问题好，那接下来我们继续看下一页说到健康，政府不为民服务，反而替食品业和制药厂服务负责人民健康的体系正在损害我们的健康，这个我们后面都会跟各位来讲这医学的真相。医院真的能让你好吗？我们是不是不断的在接收那个今天不养生，明天养医生，代表大家其实都不愿意见到医生，对不对？那就知道，因为医的不好。各位知道得癌症要花多少钱吗？各位知道那个有没有家里有患癌症的，花多少钱？你知道吗？国家有统计一旦是罹患癌症去医院检查发现罹患癌症了，那平均会花掉25到35万人民币我告诉各位，这还是好保守的估计呢。我之前分享给各位的那个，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那个谁，有一个很有名的艺人叫什么名字？孙什么的，我忘记了。他是不是一家4口罹癌，对不对？一家4口罹癌，前后花了300多万呢。因为那个政府补助的药已经没有用了，到时候都用那个自费的药，从国外进口的。国家药厂出的已经没有用了，治不了了啦，压不下去了。所以开始从外面一直进到时候都变很贵，所以花了200-300万是很正常的事情。各位，这个就造成好奇怪的一个逻辑我们终其一生都努力的在挣钱，但是因为我们不知道这些健康的真相，然后呢不知道怎么吃不知道怎么保养生活习惯不知道怎么样才叫健康的生活习惯，然后我们花了一辈子的时间努力，结果到最后发现人生的最后20年都在医院进出，然后花光了毕生的积蓄。请问各位，这有意义吗？这一点意义都没有所以为什么我一开始我会恭喜各位，就是这个原因。那在救命饮食里面又讲到一个老鼠实验讲到这个老鼠科学家为了要实验这个动物性蛋白是不是真的容易让这个动物罹癌拿这个老鼠做实验，因为老鼠的身体跟人最像同样都给它20%的黄曲毒素在它的饮食里面。我们都知道黄曲毒素是一种非常强的一种致癌物质，它通常都在哪里？发霉的
发霉的那个花生里面，哦，就有这个剧毒物质黄曲毒素。我常常吃那个花生吃到发霉了，哦，就不断的在吃这个强力的致癌物质哦，哦，那两组的老鼠都给它吃这个致癌物质哈，一组吃20%的在饮食热量里面哈，给它20%的动物性蛋白，一组给它5%的动物性蛋白，结果呢，最后给它动物性蛋白比较多的这一组的老鼠，到最后都得肝癌死掉了，都得肝癌死掉了。我少的就是健康。比较少的动物性蛋白的，到最后这个老鼠都很健康。哦，所以各位，真正的关键，透过这个实验掌握到了没有？应该很明确了吧？重点不在于我们有没有吃进有毒物质。不好意思呢，你知道吗？有毒物质我们天天都在吃你知道你在吃的哪一个是无毒的吗？你怎么知道？你又看不到制成，你又看不到制造的过程怎么样？你怎么知道有没有毒？你天天都在吃有毒的东西，但是你在摄取的营养的成分里面，动物性蛋白质的多寡，却是你后面会不会罹癌的关键啊，各位。哦，这就是真相哦。哦，所以我为什么说真相不用花钱的？啊，为什么医生不会跟你讲这些？啊，你改变饮食了，没有人得癌症，请问他要赚什么？哦，请问医院要赚什么？开医院就是要赚钱的，不是吗？哦，好，讲到这个有点沉重哦，好，不讲了。好，下一个，来，有没有爱喝牛奶的？有没有爱喝牛奶的？好，小孩子喝牛奶不可避免嘛，对不对？哈，哦，有没有长大成人还在喝牛奶？你天天早上在喝牛奶的有没有？不好意思讲，没关系啊。哦，那个，我告诉各位哈，牛奶是补还是毒？哦，有个数据啊，哦，在我们的那个《新世纪饮食》这本书里面有讲到哈，它有一个图啊，就告诉各位啊，喝牛奶喝越多的国家，哦，罹患癌症的也越高，然后呢，罹患这个骨质疏松的也越高。哎，好奇怪啊，不是在叫我们喝牛奶补充钙质呢？怎么会牛奶喝多了反而骨质疏松呢？原因就是因为我们摄取了过量的蛋白质。各位要知道，过量的蛋白质会形成大量的酸性物质，在体内呢，你的血液为了要去平衡身体里面的酸碱，于是会从你的骨骼当中抽取钙，来平衡血液当中的酸碱值。哦，会平衡血液当中的酸碱值。那这样的一个状况，就导致了我们骨质密度慢慢的就流失掉了。哦，所以这样一个简单的道理告诉给各位，蛋白质吃太多了，哦，就会是出问题哦，就会出问题哦，包含你的骨头也不会好了哈。哦，好，牛奶是补还是毒？哦，这个在台湾啊吵了很久了哦。过敏、骨质疏松、癌症、心血管、肠胃疾病、老年痴呆、自闭症都和牛奶扯上关系。哦，一卡车的病啊，几乎都跟牛奶有关哦。哦，然后呢，台湾就有一位徐尚德医师啊，就跑出来讲话了哦。牛奶的功与过，各位看，牛奶的功多少？1、2、3、4、5、6，这边看不到，我讲啊，1、2、3、4、5、6，短短的6条，牛奶的功，短短的6条，牛奶的过，啪啦啪啦啪，16大条，其中第1条乳糖不耐症，有没有喝牛奶拉肚子的？有没有？有哦，那就叫乳糖不耐症啊，因为我告诉各位，人类啊是自然界当中唯一一种物种，到了成年之后还在喝奶的，其他的哺乳类动物成年之后哺乳期过了就从来就不吃奶了呢。人类是自然界当中最违反自然的一种物种，哦，怪不得会得癌症。哦，乳糖不耐症，再来第2，牛奶中的特殊蛋白质结构，哦，部分的人身体产生免疫系统过度反应，就是过敏哈，哦，例如气喘、面泡、荨麻疹、过敏性鼻炎、扁桃腺炎。我刚跟我课程一开始的时候，我分享给各位的就是什么呢？我的过敏性鼻炎是不是就把肉蛋奶断掉，忽然就好了？不是忽然，也是过了1个月的时间就好了。我的过敏性鼻炎是这样好的呢，那我才了解到哦，原来过量的蛋白质是凶手啊！哦，所以我刚刚一直没有公布答案，讲到现在才跟各位讲到，原来饮食当中啊，致癌的因子是什么？就是过量的动物性蛋白啊，哦，包含这个牛奶在内啊。哦，你看牛奶是含，我们广告都有看到嘛，牛奶是富含丰富的蛋白质跟钙质，对不对？不好意思它也造成你蛋白质过量早餐一杯牛奶，中午再来一个炸鸡排，晚上再吃个牛排，
哦，你一天就为你的癌症之路啊，不知道铺了多长距离了哦。各位，过量的蛋白过敏。对，哦，过量的蛋白质会造成免疫系统的过度反应，然后进而形成一个过敏。哦，它的机制就是这样的。哦，然后呢，还会破坏你身体的酸碱值。我刚刚讲了哦，你血液里面的酸碱值会偏酸哦，然后身体的机制是一个智慧系统，它就从你的骨骼当中抽取钙，哦，来去平衡血液的酸碱。为什么？因为钙质是碱性的矿物质。哦，这样各位就了解了。哦，稍微懂一下这个东西，对各位是好的。好，请观赏国人必看的一部强档大片。我们来看一下还有多久时间。各位想看吗？想看。想看哦。想看给各位看一下。本来想说哦，讲课时间太少。好，给各位看一下。有准备的，不是没准备啊。准备好了，来给各位看一下啊。的良知，按照自己的方式来生活，我要看看这会有什么后果。各位，这一位就是约翰罗宾斯哈，刚跟各位讲到。是我很年轻，做事不考虑后果，也管不了那么多，只觉得我该试一试。就这样，我呢，离开了整个家族王国，跟太太搬到英属哥伦比亚附近一个小岛上，我们合力整地。好，我们快转哈，讲重点。来看哦。某些癌症、骨质疏松症和糖尿病是我们这个社会上常见的疾病。我们吃的食物对这些疾病的病因有直接的影响。麦克克莱伯医生是帮助我了解这一点的几个医生之一。我第一次注意到食物跟健康的关系，是我在麻醉部门学习如何麻醉病人的时候。我的病人呢，第二天要做冠状动脉绕道手术。注意哦，注意哦，注意他抽出来的血什么样子哈。看你有没有看过哈？我记得那天已经很晚了，我帮病人抽血，然后送到实验室里化验。当时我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在正常的状况下，浮在试管上层的液体是透明的。哦，看左边这个透明的黄色是正常的血液哈。可是这条试管里病人的血液绝不是。这是什么？看起来像什么？上层的血清油呢，对不对？颜色是白的，看起来像。怎么会这样子？我摇动试管时，它根本是粘在试管边上。于是我回到病人那里问他：“菲利普先生，你今天来医院之前吃了些什么呢？”他说：“我吃了一个乳酪汉堡，来一杯奶昔。”那个时候我才明白，我在试管答案揭晓是什么？哦，血液里面是什么？牛肉汉堡的脂肪，对不对？按冰淇淋奶昔里奶油脂肪集合，所有的脂肪渗流到他的血液里，提高血中的脂肪量。30、40、50年一直累积下来，偏高的脂肪量必然会影响血里面都是油了哦，那胆固醇呢？经年累月下来，动脉会被这些脂肪。这个动脉硬化哦，动脉硬化的过程就是这样子哈。会完全阻碍血液的流动。你看到血管壁一直变窄，对不对？心脏的血管阻塞，这会使心肌因为缺氧。心脏病，这就是一般的心脏病发作。如果是通往脑部的血管阻塞，脑中风有没有？哦，阻塞。来看一下，看一下啊，这个非常珍贵的画面哦。我为他上，不是所有人都看得到的啊。开心手术，你看，刚那个病人哦，这都是什么？这都是油哎。医学上称作动脉。这抽出来长长一条，这个是什么？这是油啊，各位。啊。如果你今天死于心脏，这就是塞起来的东西啊。虽然它长长一条，它不是一颗东西，它长长一条。可能会有人来解剖尸体，这个是很平常的程序，他们已经做过不下数百万次。你的遗体会被平放在解剖台上，他们打开你的胸膛，然后找出输入新鲜血液的冠状动脉，但是现在已经塞住了，不能够为心脏提供氧气和血液，所以心脏铁而你也死了。找到冠状动脉之后呢，他们就会拿出一条油油滑滑，像是香肠一样的物质，这就是致死的原因。然后很小心地送到病理实验室化验。第二天报告送来了，这个化验全世界医学研究单位已经做过不下300万次了，所有的报告内容都是一样的。上面写的死因是饱和性脂肪。饱和性脂肪和胆固醇。胆
但是从来没有一份检验报告会说死因是绿花菜和豆腐。他不要误会他不是说绿花菜跟豆腐有问题他说从来没有一份那个检验报告会告诉我们说原因是出在于食物脂肪的时候，那吃错了才变这样的，从来没有这样讲，就是说胆固醇、饱和性脂肪，谁知道那什么东西都是吃来的一种饮食习惯使自己的动脉阻塞、心脏病发作或中风增加了50%的机会。有些人怀疑含有高脂肪的饮食也是造成某些癌症的原因之一。约翰·麦杜果医生就是其中的一位。世界上各个不同国家的人民罹患乳癌的几率是各不相同的，这提供了我们研究乳癌与饮食之间关系的第一线索。比如在日本，妇女染患乳癌的几率很低，但是美国染患的比率高出日本6倍。脂肪吃的比较少地区的人民得乳癌的几率比较低。脂肪吃的越多，脂肪吃的越多，这都是先进国家，对不对？我们也在步那后尘呢。这也许是巧合，不过呢，也可能是一个值得探讨的问题。科因坎贝尔出来了，坎贝尔博士出来了。做过最深入而完整的研究的是康奈尔大学肯伯教授。在中国完成的就在讲这件事情由于我们把各种不同因素列入研究的范围里面，所以这项研究跟过去所做的其他研究相形之下是很特别的。我们比较了367项资讯，也把研究报告公诸于世。我们对这些报告也很满意。因此，从这个角度来看，历年来对引起疾病原因所做的各种研究，这次算是最大规模的。这项研究也提供了我们一个到中国大陆去观察不同地区居民生活方式的机会。不同的生活方式使某些居民得了癌症，而其他地区的居民就不会。我们在65个县里头各选出了100位，总共是6500位成年人来参加这项大规模的研究计划。肯伯教授的研究调查非常重要，可以说是举世瞩目的。他研究中国人的饮食习惯和各种疾病，包括乳癌的关系。他发现，假如你吃的是低脂食物，大量的米饭和蔬菜为主，少量的油和肉，那么你得乳癌的几率不大。注意这句话。中国人所患的癌症里，乳癌的罹患率不高，直肠癌也很低。相形之下，美国人罹患这类癌症，乳癌、直肠癌很少。我告诉各位，这已经是旧资讯了，现在已经不是这样了。为了找出这部影片应该有20年了。20年前的中国确实少。从每位参与这项研究的成员里收集各种不同的资讯。现在的中国已经不是这样了病例、饮食和运动，所有的迹象似乎指出一个因素值得重视：中国人吃的蛋白质食物里，由动物方面摄取来的占总量的10%，而美国人一般所占的比率是70%。跟中国人比起来，美国人所消耗的动物蛋白质实在是很惊人的。目前，大部分美国人的饮食习惯在人类历史上是前所未见的。在任何一天里，我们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多的蛋白质和脂肪。早餐是咸肉和蛋，午餐是乳酪汉堡，晚餐是意大利脆饼。他们肚子里的是大量的脂肪和蛋白质。这项讯息很清楚。如果你想减少致癌的流行性，就要少吃肉类，乳制品，降低癌症的罹患率。多吃谷类、水果、蔬菜。这种理论的重点指出，还有高脂肪的饮食会造成某种癌症。大量摄取脂肪似乎会使血液中的女性荷尔蒙动情激素，脂肪大量摄取而动情激素会影响到内分泌系统。在讲这件事情日后得癌症，生殖系统优先出问题所以现在肌瘤多不多？子宫内膜异位多不多？都是这样来的。也是日后男性的前列腺癌多不多？好多都跟这个脂肪的摄取有关对我而言是新发现，告诉我们应该要减少摄取来自动物性的食物，并且应该要尽量选择植物性的食物。你不需要完全吃素来减少得癌症的机会，但是每一次有人不吃牛排改吃意大利面，
他们都是往前。意思就是说肉吃的少一点，都是减少致癌的几率为了完全了解食物和疾病之间的关系，我开始研究这个题目。我遍访各个医学图书馆，我得到的资讯让我非常吃惊。当今许多妇女患骨质疏松症所病，很多妇女年纪大的时候，骨头变得细薄又脆弱，很容易骨折。这里的骨骼变得很薄了。当医生告诉我得到骨质疏松症的时候，我真的好害怕，因为我还年轻呢。当时我真的整个人都崩溃了。我记得我扑倒在床上，我先生问我怎么了，我说我身体快垮了。骨骼组织流失就是骨质疏松症。如果有人已经得了骨质疏松症，那么在他骨折之前，至少已经流失了50%到75%的骨骼组织。那个时候，只要是一个咳嗽或者是喷嚏，就会折断肋骨，或者车子走在一个颠簸的路上也会折断。这都是要漫长时间的累积来的疾病哪里很流行，哪里很少发生。你会很意外的发现，在某些方面来说，吃得比较好，摄取很多乳制品的美国、英国、芬兰、瑞典。得骨质疏松症的比率最高，很少摄取乳制品的中国这边，对不对？非洲骨骼特别强。这一点也许不是一个巧合，但是有的人并不以为然。我认为骨质疏松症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特点，就是它和动物性蛋白质的摄取。动物性蛋白，我再次提到，研究证明，动物性蛋白质会增加你身体钙质的流失量，当然这会增加患病的危险性。乳制品含有钙质，能够强化骨骼，但是乳制品也含有浓缩的蛋白质。有些研究员怀疑浓缩的蛋白质会使体内的钙质流失。麦克克莱伯医师为我们解释这一道理。一般人在吃进一份浓缩蛋白质食物之后的3到4个小时，会比正常情况下有更多的钙质从尿里流失的很快。当我们的身体失掉这个矿物质时，会从骨骼里抽取钙质来代替。因此，假如你吃了高蛋白质食物，再加上抽烟、缺少运动和其他因素，又不锻炼啊，骨骼变得细薄，吃很多肉又不锻炼。骨质疏松症是西方国家特有的，吃太多动物性蛋白有趣的现象。因为在美国，假如你认同传统派主张的话呢，他们认为钙质吃的越多，那么妇女得骨质疏松症的几率会越小，所以妇女们就被建议多吃钙。但是中国人钙质摄取量比美国人少很多，可是中国妇女得到这种病的却比美国人少。我们的食物呢可以分为4大类啊。第一类呢是乳制品，比方像是。以前我在学校的时候，老师告诉我，食物分成4大类，我也完全相信这种说法。我以为那是我们文化的智慧结晶。小朋友，你们中间有谁今天吃的乳制品？学校都这样教的，对不对？到目前为止都是这样。学校都是这样教的嘞。宣传品或者是教材的话，你就可以知道那些东西都是。这些知识到底是谁提供的？谁不断的在残害我们的健康？当然是希望。我们今天就把它揪出来。冰淇淋、乳酪、好。优乐乳、豆皮。我们来听一听乳制品业者的说法。因为时间关系我就是让各位就看一点点就好了，大概看个20分钟就好。它后面这部影片分成2个部分前半个小时就是在讲肉蛋奶跟我们的疾病的关联到底是有多密切这是第一部分。第二部分在讲什么呢？在讲我们日常的3餐到底对我们地球的大环境有什么样的影响？我多吃一块肉对地球的环境有什么影响？这部影片下半部在探讨这件事情。这部影片在这个大概已经是20年前的事情了。你看那个影片很老的样子，对不对？那真的很久以前的事情。所以那个时候的中国是怎么样？那时候的中国癌症几乎是看不到的。那什么心血管疾病、糖尿病也几乎都没有的。但是却有很多那个营养不良的疾病像那什么脚气病什么什么，那营养不良的病是有的，但是这些营养过剩的病反而是不常看到的，
哦，所以啊，问题啊就在于我们吃的太营养，哦，这就是真相哦。好，接下来我们继续往下看。好，我们来看几则新闻。肥胖不爱吃肉，新兴致癌因子。哦，这个台湾的报纸都有在报哦，无肉不欢，学校蔬食日。哦，这个因为操场上太多小胖子在摇来摇去做操了哦，所以让学校发现呢，真的不改革不行啊。哦，然后台湾有一个医师啊，叫江守山哦，生活太苦，肾病患才会多。哦，除了瘦肉精之外，什么绿霉素泛滥更伤健康。哦，这个都是养殖业者在养殖过程当中打了大量的化学物质，什么激素、什么抗生素，哦，导致的哦一个问题哈。好。